这应该是目前生成音乐速度最快的 AI 了。它可以批量生成，且速度超快。生成完毕可调的地方也很多。这里是 JJ 频道，透过知识照亮彼此，告诉大家科技在过去2年内进步了10000倍。进入首页之后，直接选取你想要生成的音乐条件，点击生成。这边可以开始设定更详细的条件，你可以调整情绪、主题、音乐长度、节奏，还有使用的乐器。数位 DNA 将决定个人或企业下个5年在哪里。想知道怎么做数位转型？欢迎底下留言私讯。